火锅店里的小酥肉为什么那么酥脆，放凉还不会回软？到底是用淀粉还是面粉？很多人都不知道。做小酥肉选用梅花肉，这种肉有肥有瘦，做出来口感更嫩。切成筷子粗的条，放在大碗里，加姜末、葱花、料粉、料酒，不要放鸡精，原味才是最香的。腌制20分钟，准备2个鸡蛋。酥脆的关键是放1包这个小酥肉专用粉，筷子搅拌均匀，搅成这种拉丝状，也可以加一些清水，加点食用油会更加酥脆。入肉中，搅拌至每根肉都沾满了面糊，5成油温下锅，炸个4-5分钟就可以了，一次就能成功。学会了赶紧做起来。